天报进化，马甲混天报。嗨，大家好，我是莫叔叔。紧接上一期啊，这期来分享一下这套 MMCOX 的配件包。上一期说了它不用配件包也是可以一体变形的，但是有另一个外形的选择，就是搭载这一套配件包。配件包的内容呢，有一把大枪，这握柄也是可以拿出来，还有一个袭击的替换胸甲，也是混天包的替换胸甲。这边就是胸口部分的胸甲，还有个替换的头雕，当然少不了两个大拖鞋。好，话不多说，我们来替换上去看一下吧。我们先来替换一下袭击的胸甲。整个配件包只有这个胸甲是需要拧螺丝的，把它原来的这个螺丝拧下来，然后这边胸甲就可以慢慢旋出来，很容易的替换。我们先放上去哦，再把螺丝给拧回去，好，再把胸甲盖回来，那么这边的胸甲就替换完成了。然后到混天豹的头雕还有中间的胸甲，我们先把后面这个打开，好紧。这边这个大胸甲呢就很好替换的，直接插拔，里面有两根合金键，两边都完全戳进去就可以了。然后到这个头雕，它这里就是一个类似C型扣的结构，把它给拆开，然后再把这个新的头雕给安进去就可以了。那么这个袭击的配件就完全装上去了。装上身之后大概就是这个效果，胸甲多了一些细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一对拖鞋可以变成什么，你可以现在把它给打开，直接打开，那它就可以装到这个肩甲上面，变成一个类似肩炮的东东。这个搭载方式就有点像 IDW 大力神的那双手，也是可以变成一个火箭筒。然后小枪要换大炮，不可惜的是这把大枪哦，它在载具形态上我暂时好像没发现它能够搭载，这点比较可惜。我觉得其实可以拆成几把小枪给不同的成员拿嘛，它可以这样折一折就变成了袭击可以拿的样子。安装一下。还有要说的是哦，这把大枪在合体之后只能够给到爆炸那边去拿，旋风是拿不了的，因为它这个地方哦会跟旋风那边顶住。再看一下整体装上去的效果，左边扣 A 右边扣 C， 你会更喜欢哪一个袭击呢？欢迎在弹幕里面告诉我。当袭击变成载具之后，还可以把这两个拖鞋给折回来，然后通过中间的大卡扣接在一起，然后可以看到下面有一些小凹洞，对应的这边的尾部有一些小凸起，然后我们就把它们给扣上，好，这样子就扣起来了，也能帮助下面密合。又或者从中间分开，这一个也可以结合在里面，找一下卡扣位就可以了。好，这样子又是一种结合的方式，不过我会觉得怪怪的。它下面这里还可以打开，变成一小段坡板，但是这个枪就我暂时找不到一个很好的搭载方式，如果有什么好办法可以在评论里面补充一下哦。拖鞋的安装也很简单哦，它没有分左右的，拔开之后就把它一片一片的打开，所有能打开的地方都打开就好了。都是这样的简单折叠。那么最重要的是有四个卡扣点，一二后面这两个先插进来，然后到前面这里有一个凹洞，这里有个小凸起，
这样扣起来就完事了啊。那么这一个脚掌拖鞋就穿好了，也能进一步的帮助它密合。这边也是一样，那么全部装上之后的合体效果跟之前对比，你会更喜欢哪一个呢？左边扣 A， 右边扣 G， 弹幕里面告诉我吧。看网上评论，很多人说要做一体变形的合体金刚，结果自己又出一个配件包，很打脸。但是我却觉得它本来一体变形就是一个比较完善的状态了，我个人而言会更喜欢没有配件包的状态。多一个配件包的样子呢，就是给大家多一个选择而已，喜欢哪一个就见仁见智了。不过我要吐槽一下，就是那个大枪，大枪应该是标配嘛，战车队的几个队员不同的武器试着组合在一起变成一把大的武器就好了嘛，其他方面我觉得还好。好了，那么这次分享到这边结束了，喜欢的话欢迎关注我，加数字三连，转评赞一条龙啊，下次见，拜拜。